地外穿越古代，每天都能签到一个历史人物。签到第一天我就获得了西施，心想还不错，这下媳妇有着落。但没想到第2天又签到出西施，第3天西施，第4天西施，第5天居然还是西施。短短1个月时间，我身边就多出了30个拥有绝世容颜的西施。但由于自己穿越成了这个朝代的一名荔枝使，要是送晚了荔枝，自己就小命不保。所以这1个月来疯狂骑马赶路，累得我连一个西施都没机会碰。此时我看着眼前几十个娇滴滴的美女，只觉得前途一片灰暗。原本想着这么多女人合起来当做10来个劳力，有了她们帮助，不愁在山里过不好。结果指望她们开荒，折损率恐怕比打仗还高。随即我叹了口气，对他们说道：“你们帮我清理树枝杂草，我来砍树吧。天黑之前必须要搞出一个临时住处。”然而我高估了自己，由于自己没什么建造技能，弄得满手水泡，才砍倒了5棵小树。黄昏时分，还没天黑，危险就降临了。一声低沉的虎吟传来，随后树林中竟然窜出一只老虎。30个西施吓得尖叫连连，但好在没有一个人跑，100%忠心的他们，就算再害怕也会保护我。经过一番惨烈的战斗，老虎终于吃饱走了。你吃一个就算了，还多咬死4个，真浪费啊！看着这一幕，我有些心疼。随便拿一个西施出去，都是倾国倾城的存在，结果就被这不解风情的老虎给霍霍。随后我在树下升起3堆火，然后让西施们轮流添柴火。还好大多数野兽都是害怕火焰。此时我生无可恋地看着眼前20多个美女，她们围着3堆篝火，火光映照下，她们的脸色苍白如纸。她们不是机器人，除了忠诚于我外，也是有情感的。而在我迷迷糊糊中，突然一道系统音响起：“恭喜宿主连续签到30天。”成功解锁新人物，这让我有些欣喜若狂。原来是1个月解锁一个新人物啊！我赶紧查看脑海中的系统，果然系统有了新提示：当前可签到人物西施、项羽。刹那间我的眼眶湿润了，居然是西楚霸王项羽。这个是唯一入帝王本纪的非帝王，力能刚鼎，个人武力值极高。我现在最需要的就是这个。美女再多也挡不住老虎狗熊的利爪獠牙，可霸王应该能把老虎当小猫打。此刻已经过了晚上12点，我立马对着系统点击签到。这次系统弹出了人物选择 ：A 是西施 ，B 是项羽。这还有什么犹豫的？我立马就选择了项羽。随着我的选择，树下的空地上火光一阵扭曲，一个魁梧的身影凭空出现，仿佛一座小山平地而起。西施们被项羽吓得不敢动弹，只是呆呆地看着这个巨汉。此时项羽也注意到了树边的我，项羽参见主公。我赶紧跑到项羽面前，快请起，此地多有蛇虫猛兽，不宜久留。项羽听完后站起身，环顾了一下四周，说道：“主公稍等，我为你搭建一间木屋。”随后只见项羽插地为梁，迅速在空地上搭建起一个简陋的木屋框架，最后用藤条将树枝捆在一起，绑在梁上当顶和墙。此时我站在里面，安全感是有了，但舒适感约等于0。叹了口气，总不能指望一个猛将兄给我搞精装修吧。随后我把20个西施都收回了，系统空间只留下了2个西施，有项羽跟个门神一样在外面守着，我也不需要那么多肉盾了。夜幕彻底降临，山林里的夜晚比白天更加恐怖，各种不知名的虫鸣兽吼此起彼伏。我此时正准备睡觉，结果外面传来一声低沉的吼笑，而且听声音离得很近。我立马冲到木屋门口往外看，篝火还在燃烧，项羽立在门外戒备着，而在篝火的另一头，一只猛虎正死死地盯着这边。记得这就是昨天那只，这畜生竟然还敢来这，把自己当成食堂了，真当老子好欺负。项羽，给我把他宰了，今天晚上加餐。闻言，项羽只是简单的向前踏出一步，整个地面似乎都颤动了一下。畜生拿命来！突然，项羽吐气开声，声如炸雷，他猛地加速，魁梧的身躯带着一股恶风，瞬间就冲到老虎面前。老虎被他的气势所慑，竟出现了一瞬间的迟疑，而就是这一瞬间，决定了他的命运。只见项羽猛然扑向老虎，但老虎也反应极快，扑向项羽。虎爪掀起的腥风扫过项羽的面颊，这位西楚霸王却连眼皮都未抬一下。项羽空中侧身让过锋芒，随后反手抓住虎尾，竟将400-500斤的猛虎直接甩飞出去。虎身砸断3棵树，激起漫天怒血。这一下打得猛虎暴怒，前掌拍地，再次扑向项羽。别看项羽身形巨大，却异常灵活，丝毫不输给猛虎。当虎口咬向他咽喉时，项羽反手抵触虎颚，右拳猛地打在老虎的脸上，打得老虎连连呜咽，头骨直接被打得裂开。没过多久，老虎就没了声响。战斗结束，项羽深吸了一口气，看都没看地上的老虎一眼，转身对木屋方向单膝跪地：“主公幸不辱命！”太好了！我兴奋地冲出木屋，跑到老虎尸体旁边，用脚踢了踢。这就是安全感，有霸王在。这深山老林跟自家后花园有什么区别？夜晚很快就过去，我昨晚睡得很舒服，于是醒来立马签到第2个项羽。又一个魁梧的身影出现在木屋前，和第1个项羽长得一模一样，但是这样就不好区分他们。思考片刻后，我指着昨天的项羽说道：“从今天起，你就是项羽1号。”然后又指着新来的：“你是项羽2号。”项羽2号，我给你个任务，去弄点山鸡、野猪或者兔子回来。项羽2号闻言立马行动起来，随后我拍了拍身边的空地：“项羽1号，我们坐下聊聊，你对生前的事还记得多少？”“主公，我都记得。”项羽1号的声音低沉：“巨鹿之战、彭城之战、垓下之围、乌将自刎，这些都历历在目。那你自刎之后呢？发生了什么？”“自刎之后，魂魄离体，本欲归于天地。”忽有金光接引，一声音在我脑中响起：“言主公乃天命之人，命我前来辅佐，事成之后方可再入轮回。”闻言我心里有了底，果然跟西施们的情况大同小异，看来自己这个系统还
还兼职当神棍，只不过不太严谨。堂堂西楚霸王，怎么可能因为几句神鬼之话就完全臣服于自己？这里面肯定有其他原因，只是连项羽自己都不知道。随后我又忍不住八卦起来，当年你在乌江边是真的打不过了，还是觉得江东子弟都死光了，没脸回去见江东父老，才选择自刎的？天欲亡我，而非战之罪也。这么高深，我咂了咂嘴，觉得有些扫兴，但也理解，或许当年的情况太过复杂，英雄末路岂是一两个原因能说清吗？两人沉默了一会儿，项羽1号忽然转过头反问我：“主公，恕属下直言，此地山林险恶，野兽环伺，虽有我等护卫，但终非长久之计。主公为何不选择去山下的城镇安身？即便寻一处村落，也远胜于在这荒山野岭之中。你以为我不想吗？”说完，我的思绪回到了几天前，我一个朝廷派往岭南的吏之使，虽然听着是不怎么样的官，但好歹也是京城来的，手持朝廷调令，地方官理应配合。谁知道我到了这增城县，那县令不按套路出牌，我把朝廷的文书和调令都递于他，那人却眼皮都没抬一下，就说我图谋不轨，假冒钦差，直接就喊护卫要拿下我。要不是我反应快，当场就得被那群狗腿子抓住。之后逃出增城后，我本想去个村庄待着，慢慢签到积累力量，结果因为西施太美，很快就引来了地头蛇觊觎，山下是没法生活。我这才在一个老农家买了些饼和工具，就匆匆上山了。许久后，项羽1号缓缓开口：“主公，你给我10人，我能为你打下增城。”我被项羽1号的话给震惊了，10个人就敢打一个县城，这话从别人口中说出来，我只会当他是疯子。可说这话的是项羽，是那个破釜沉舟、久战久捷，打得几十万秦军屁滚尿流的西楚霸王。只要自己点头，项羽1号绝对会提着拳头就去把那增城县城，甚至县令的脑袋给拧下来。我伸手拍了拍他铁塔般的肩膀，说道：“1号，这事儿不急。”主公，项羽1号面露不解，在他看来，主公受辱，臣子提兵报仇乃是天经地义，区区一座县城，简直弹指可破。我苦笑着摇头，报仇的心思我自然有，可眼下绝非良机。1号，我知道你勇猛，别说10个人，就算你孤身一人，估计也能掀了那县衙。我顿了顿，反问他：“可之后呢？掀了县衙，我们就会被通缉，被大军围剿。如今已是大明末年，明年李自成大概就要起兵作乱了。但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这王朝离覆灭还有10几年光景。我现在最缺的就是时间，只要能安心签到积累实力，别说一座增城县，就算拿下整个岭南，倾覆大明都有底气。眼下必须苟住猥琐发育，绝不能冲动。”项羽1号沉默片刻，沉声应道：“属下明白，明白就好。”我重新坐下补充道：“以后在山里，你叫我主公无妨，可下了山到人多的地方，就叫我老爷或公子，低调是第一要务。是主公，你先慢慢习惯。”我无奈摆手。就在这时，林子里传来一阵不小的沙沙声，我和项羽1号同时转头望去，只见项羽2号高大的身影从林间走出。我看清他的模样后，眼珠子都快瞪了出来。他左手拎着一只仍在扑腾的野鸡，右手抓着一只肥硕的野猪，后背上还扛着一头110斤重的野猪，4条腿被藤蔓捆住，在背上动弹不得。不知情的人见了，怕是要以为这位霸王是去菜市场进货。我本让他去打猎，只需带回山鸡、野猪或兔子中的一样即可，没想到他竟直接来了个全部拿下。主公，幸不辱命。项羽2号走到近前，将手里的禽兔往地上一扔，又卸下了背上的野猪。我一时语塞，只能竖起大拇指赞了句牛。有了食材，后续的事便简单了。2个项羽立刻动手，剥皮的剥皮，去毛的去毛，动作十分麻利。我翻出仅剩的一小包盐，很快木屋前便升起2堆篝火，一堆烤野猪，一堆烤鸡和兔子，油脂滴落在火焰中，发出滋滋声响，浓郁的肉香混着柴火气息，在山林间弥漫开来。我撕下一条烤得金黄的野猪头，不顾烫手，狠狠咬了一大口，外皮酥脆，肉质紧实弹牙，满口都是纯粹的肉香，太香了。我一边咀嚼，一边含糊不清的赞叹：穿越过来这么多天，这还是我第一次吃到正经肉食，幸福感几乎要从胸口溢出来。2个项羽也各吃一块肉，大快朵颐，吃相豪迈却不粗鲁，自带军中养成的规矩。一顿风卷残云后，110斤的野猪、一只鸡和一只兔子竟被3人吃掉了1/3。我摸着滚圆的肚皮打了个饱嗝，心中满是前所未有的满足。随后便将空间中的西施们全部放出，让他们饱餐一顿再收了回去。吃饱喝足后，天色渐渐暗了下来，可天公不作美，忽然飘起了淅淅沥沥的小雨，雨点虽不大，却连绵不绝，很快便打湿了木屋的屋顶。这临时搭建的木屋本就简陋，屋顶只铺了一层薄树皮和茅草，根本挡不住雨水渗透。没过多久，变成了外面下大雨，屋里下小雨的局面。一滴滴冰凉的雨水从屋顶缝隙滴落，砸在我的脸上。2号，去弄些宽大的叶子回来，把屋顶补一补。我吩咐道。是。项羽2号应声起身，冒雨钻进了林子。片刻后，他便抱着一大捆芭蕉叶似的宽叶回来。2个项羽合力将叶子铺在屋顶，总算勉强挡住了大部分雨水，只剩少量渗漏。这也不能怪他们，修补房屋本就不是他们擅长的事，我只能在潮湿的滴答声中勉强将就了一晚。次日一早，雨停了，山里的空气格外清新。我伸了个懒腰，在心中默念：系统签到，第3个项羽出来吧。一道熟悉的白光闪过，光芒散去，一个同样魁梧的身影出现在眼前。主公，新来的项羽3号单膝下跪，与前2个如出一辙。我早已习惯，满意的看着眼前3个铁塔般的猛男，安全感瞬间拉满。有3位霸王护驾，是时候下山了。这破木屋实在住不下去，不仅漏雨，连张正经床都没有，盐也早已用完，天天吃烤肉也终会腻味。我得弄些锅碗瓢盆和调味品，最好再绑几个木匠上山。从这里下山需要1天多路程，途中说不定还能再签到召唤1、2个项羽。1号、2号、3号，属下在。3人齐声应答，声音震得周围树叶轻颤。咱们下山一趟，山路崎岖，对常人而言形同天堑，可在3个千古猛男脚下，却与平地无异。上山时我累得像条死狗，花了整整2天多才爬进来。下山时
时我却享受到了帝王般的待遇。走累了，我随口道：“1号背我。”项羽1号二话不说，蹲下身子将我稳稳驮在背上，迈开大步在山林间如履平地，速度丝毫不减。另外2个项羽则在前后开路，随手拨开挡路的荆棘藤蔓，比推土机还要好用。风声在耳边呼啸，两旁树木飞速倒退。我趴在项羽宽厚的背上，只觉得比后世的越野车还要稳当。这哪里是人力，分明是3台人形高达。原本需要2天多的路程，被他们硬生生缩短到半天。临近黄昏时，我们已站在山脚下，远远能望见一个村落的轮廓，正是之前我买饼的张家村。村口立着个歪歪扭扭的牌坊，村子里静悄悄的，几乎看不到炊烟。放眼望去，全是破旧的茅草顶竹、古泥墙屋，零星有几家是夯土墙加茅草顶。田坎上坐着几个衣衫褴褛的村民，个个面黄肌瘦，眼神空洞。见了我们4个壮汉，非但没有好奇，反而像受惊的兔子般，立刻跑回屋里，死死关上门。这便是明末岭南偏远地区的现状，官府控制力早已名存实亡，取而代之的是地方宗族与乡绅的绝对权威，他们便是这里的土皇帝。主公，我们现在就进村吗？项羽1号瓮声瓮气地问道。不急，我摆了摆手，先休息一晚，君子报仇，不急于一时。更何况我今天的签到还没用，多一个项羽便多一分保障。4人在村外田坎边寻了处隐蔽角落，简单对付了一晚。次日清晨，天刚蒙蒙亮，我便迫不及待在心中默念系统签到。白光一闪，项羽4号映照而来，同样魁梧的身形，同样的声线，单膝跪地高呼：“主公！”4个霸王在手，区区一个乡绅根本不值一提。走进村，我一声令下，4个项羽齐齐跟上，径直朝着村子最里头那座青砖大瓦院走去。那座院子与周围破败的茅草屋形成鲜明对比，高墙大院配朱漆大门，尽显主家的富庶与威势。什么人？站住！还未靠近门口，2个家丁便持着木棍，色厉内荏的呵斥。我懒得理会。项羽1号和2号当即上前一步，那2个家丁还没看清动作，手里的木棍便给夺走。紧接着一股巨力传来，整个人被掀飞出去，摔在地上，哼哼唧唧爬不起来。砰！项羽3号更为直接，抬脚一脚踹出厚实的朱漆大门，像纸糊般4分5裂，木屑纷飞。我背着手慢悠悠地走了进去，院子里顿时鸡飞狗跳，10几个家丁从各个角落冲出来，手里拿着锄头，还有几把锈迹斑斑的腰刀。你们是什么人？光天化日之下，竟敢强闯民宅！一个身材臃肿如肉球的中年胖子从正堂冲出，指着我们厉声喝问，他便是张家村的土皇帝张全才。我上下打量他一番，嘴角勾起一抹冷笑，别来无恙啊！张全才瞪大双眼，当看到我身后4个煞神般的壮汉时，脸色瞬间发白。这4人个个比他见过的最悍勇的兵痞还要高大骇人，身上的煞气直逼得他2腿发软。你是谁？我们认识吗？张全才语气慌乱，态度瞬间软化。这位好汉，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误会？我看来这会是贵人多忘事。我不再废话，心念一动，将空间中的一位西施召唤出来。绝美的容颜，倾城的风姿，瞬间让院子里安静了几分。张全才盯着西施看了几秒，脸色刷得变得惨白，终于回想了起来。前些天就是这个小白脸带着这绝色美人路过村子，他一时色迷心窍，派人去抢，结果起了冲突，让对方跑了。当时他只当是几个不起眼的外地人，跑了便跑，没想到对方竟带着4个凶神恶煞的大手找上门来。现在想起来了吗？我的声音悠悠传来。张全才浑身一哆嗦，头摇得像拨浪鼓。没有，我不认识你。大爷，你真的认错人了。他打死也不敢承认，一旦认了，今天必定没有好下场。看着他满脸惊恐却死不认账的丑态，我怒极反笑。行啊，老子带美女路过时，你凶神恶煞，仗势欺人。现在老子带了猛男来，你倒装起纯良了，眼神还装得这么无辜。我冷声道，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我懒得再跟他纠缠，对着项羽4号偏了偏头上。项羽4号立刻上前，蒲扇般的大手一把抓住张全才的衣领，像抓小鸡似的将他提了起来。啊，你们要干什么？我爹是秀才，我是秀才之子，你们敢动我，官府不会放过你们的。张全才杀猪般嚎叫起来。啪！项羽4号反手一个大嘴巴子扇过去，张全才半边脸瞬间高高肿起，几颗牙齿混着血沫飞了出去，整个人当场懵了，耳边嗡嗡作响。啪！又是一个反手耳光，2巴掌下去，张全才的脸肿成了猪头，连话都说不出来，只能呜呜的求饶。想起来了没有？我再次发问。张全才涕泪横流，拼命点头。项羽4号将他往地上一扔，张全才立刻手脚并用的爬到我面前，抱着我的腿哭喊：想起来了，大爷，我想起来了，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是我猪油蒙了心，我错了，求大爷饶我一命。看着他这副丑态，我心中的恶气笑了几分，却仍绝不解气。我抬起脚，对着他的肚子狠狠踹了下去。我让你觊觎我的女人，又一脚，我让你派人堵我，再一脚，我让你吓得老子连夜跑路。我连踹7、8脚，张全才在地上蜷缩成虾米状，看着凄惨，实则比起那2巴掌，这点力道已然温柔。这时项羽1号走到我身边，低声道：主公，刚才有个家丁从后门跑了。我眼神一凛，那家丁定然是去镇上或县里报官搬救兵了，此地不宜久留。我看向张全才，沉声问：有麻袋吗？有。张全才连忙应声：2号、3号、4号去搬东西，金银细软，粮食布匹，锅碗瓢盆，凡是有用的都拿快。我下令道：是。3个项羽立刻领命，冲进张家宅院。一时间屋里传来叮当作响和惊呼声，不过一盏茶的功夫，3人便扛着东西出来。项羽2号和3号每人肩上扛着2个鼓鼓囊囊的麻袋，里面装满财物和粮食，加起来足有7、800斤。项羽4号则一手一个，提着2个面色惨白、浑身发抖的男子，正是张家的木匠。至于项羽1号，只捡了一柄大刀插在腰间，双手空空。这是我的安排，他只需负责我的人身安全，其余一概不用管。走，我不再停留。一声令下，一行人迅速撤离。3个项羽扛着几百斤重物，还提着2个大活人，依旧健步如飞。他们前脚刚冲出村子，消失在山林中，后脚远处便传来隐隐的锣鼓声和人喊马
马斯，官兵来了，可惜已经晚了。远处的锣鼓声与人喊马斯渐渐逼近，最终汇聚成20几个歪歪扭扭的身影。他们是镇上巡检司的官兵，与其说是兵符，不如说是一群穿着号服的地痞流氓。为首的巡检把总挺着油腻的肚皮，手提一把环手刀，懒洋洋地踏进张家破碎的大门。他扫了一眼院子里的狼藉，又瞥了瞥被下人搀扶着，脸肿得像猪头的张全才，鼻子里不屑地哼了一声：“张小舍人，你这院子是遭了多大的贼啊？”张全才捂着肿痛的脸，含糊不清地哭诉：“王把总，您可要为我做主啊！”一伙穷凶极恶的山匪，光天化日之下就冲进来打人抢东西，简直无法无天。多少人？王把总故作疑惑地发问。实则接到报案时，就已得知这伙匪徒仅有5人，不然他也不会这般匆匆赶来。5人？张全才连忙补充：“王把总，这几人绝不简单，其中4人如丈二、金刚、林凡，个个能以一敌十。”王把总撇了撇嘴，暗自觉得张全才是被打傻了，竟开始说胡话，却也没当场揭穿。他又问道：“人呢？往哪跑了？”一个家丁哆哆嗦嗦地指向后山方向，结结巴巴地说：“往山里去了。”山里王把总皱了皱眉，将环手刀往腰间一插，那可就难办了。这罗浮山沟壑纵横，林木茂密，进山找几个人，无异于大海捞针。张全才心思活络，瞬间便明白了其中缘由，连忙打圆场：“王把总，要不就算了吧，反正我也只是受了点轻伤。”王把总却摆出一副义正言辞的模样：“那可不行，光天化日之下作乱，还有没有王法？我这就带兄弟们上山搜捕。”他话锋一转，语气变得暧昧：“只是兄弟们从镇上赶过来，人困马乏，这开拔的嚼用，兄弟们的辛苦。”他话没说完，但意思再明白不过。张全才心里把这群人的祖宗18代骂了个遍，脸上却只能挤出比哭还难看的笑容。明白，我懂，我这就去准备。他忍着剧痛，让管家去账房取了100两白花花的银子，用一个托盘恭恭敬敬地送到了王把总面前。王把总掂了掂分量，脸上的横肉总算舒展开了。他清了清嗓子，对着手下那群懒散的兵丁一挥手：“都精神点，去山里给老子搜！”是。20几个官兵有气无力地应了一声，拿着兵器朝着后山的方向晃悠悠地走去。与其说是搜捕，不如说是游山玩水。果然，不到1个时辰，这群人就回来了。王把总对着张全才一摊手：“张员外，你也看到了，兄弟们尽力了，那伙贼人太过狡猾，已经没了踪影。这事我们会记录在案，上报县尊大人的，你就先安心养伤吧。”说完，他便带着人吹着口哨扬长而去。张全才站在院子里，看着他们远去的背影，气得浑身发抖。随后他让管家清点损失，结果出来，他差点一口血喷出来。那伙山匪拿走的大多是粮食布匹、锅碗瓢盆这些生活物资，他藏在密室里的金银细软，对方根本没找到。这次最大的损失，竟然是给官兵的那100两开拔费。这就是当今大明的现状。有人报官后，知县评估，如果匪患人数多，则上报知府；若是匪患人少，则调卫所军。不过调人是需要开拔费的，也只有大户人家才请得起。普通的老百姓报官，那多半报官无果，最多等山匪走后，派1个人来查看。这就导致了明末的一个恶性循环：匪患诞生，报官无果，村民破产；新匪诞生，是谁报的官，惩罚了自己的手下。张全才心知这个仇还得靠自己，于是对下人吩咐道：“备车去老宅，我要见我爹和几位族老。”另一边，罗浮山深处，我一行人早已回到了临时的营地，看着地上的物资，我心里总算踏实了。有了这些粮食和工具，我们至少能安稳度过一段时间。被掳来的2个工匠，2人都擅长木匠的技艺，也懂点瓦匠技艺。此刻2个正缩在树边，大气都不敢出。我走到他们面前：“别怕，我不会杀你们。”2人吓得连连磕头：“只要你们帮我在这里建几间屋子，完事之后我就放你们下山，还会给你们一笔安家费。”听到这话，2人悬着的心稍稍放下了一些。那个年长的瓦匠名叫孙老头，他壮着胆子抬起头，看了一眼他们之前随便搭建的那个木窝棚，小声建议：“这位大王，这地方不行。”我一听，立马来了兴趣。我本就是胡乱进的山，进山也没几天的时间，根本不知道罗浮山的地形。你是本地人？启禀大王，我是这里土生土长的人。说来听听，这里地势太低，山里潮气重，又容易被野兽侵扰。小人知道一处地方，是建屋搭寨的好地方。从这里往上走2-3里，有一座孤峰，3面都是悬崖，只有一条之字形的山脊路能上去。我当即拍板，让孙老头带路，一行人扛着物资在山林里穿行。当我站在那条险峻的山脊小道前，望着那座到锥子一般耸立的孤峰时，我满意地点了点头。这地方简直就是天然的堡垒，就这里了。重建工作立刻开始。我心念一动，将空间里衣服还是完整的西施全部召唤了出来。现在抢了些粮食，这些西施多多少少可以帮着干点活。10多位绝色佳人同时出现，莺莺燕燕，香风阵阵。木匠和瓦匠当场就看傻了，腿一软，差点跪下去。他们这辈子都没见过这等阵仗，一个赛一个漂亮的美人，竟然有近20个，也不知道从哪里钻出来的。这伙山匪的头到底是什么来头？还没等他们从震惊中回过神来，更让他们惊掉下巴的事情发生了。第2天一早，他们看见昨天那4个煞神一样的壮汉变成了5个。这个同样魁梧的身影沉默地从林子深处走出，然后加入了砍树搬石头的行列。第3天，第6个，第4天，第7个，半个月过去，我麾下的项羽已经增加到了20个，20个身高体壮力大无穷的猛男，干起活来那效率简直骇人听闻。荷包粗的大树，他们几斧子就一个；几百斤的巨石，他们抬起来健步如飞。木匠和瓦匠已经彻底麻木了，他们不敢问，也不敢想，只能拼了命的干活，生怕自己哪天没用了。
用了，就被这些怪物给撕了。在项羽们的恐怖劳动力和2位工匠的专业指导下，一座坚固的木石结构的寨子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在山顶成型。然而，新的问题也随之而来。项羽们皮糙肉厚，不畏寒暑，可西施们不行，她们毕竟是娇弱的女子，山里的环境对她们来说太过恶劣，湿热的空气，无孔不入的蚊虫，简陋的饮食，让她们的身体很快就吃不消了。起初只是几个西施有些头晕乏力，我还没太在意，可几天后，病倒的西施越来越多，一个个脸色苍白，发起高烧，连站都站不稳了。我这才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。这些西施虽然是系统召唤的复制品，但她们有血有肉，会生病，也会死。我可不想自己好不容易攒起来的后宫，就这么香消玉殒在荒山野岭。我只能将病得最重的几个收回了系统空间，空间里时间静止，能保住他们的命。好在如今项羽也有20个，人手不缺，只是他们做精细活要差一些。山寨的雏形已经有了，但问题也接踵而至。木头可以用项羽们去砍，石头可以去搬，但钉子、麻绳、铁器这些东西，山里可长不出来，更别提油盐酱醋、针头线脑这些琐碎却又必不可少的生活物资。我站在山巅，点了15个项羽出来，去张家庄。山寨里缺什么就去拿什么，记住不要客气。15个项羽，别说一个地方乡绅家族了，就算是增城，我觉得都能打下来。不过还是要低调。明朝不像项羽那个年代，现在是有火器的，万一被大炮轰了，项羽一样要个屁。当然了，明朝主要的火器集中在神机营里，岭南这天高皇帝远的，几乎没啥火器，也不用太担心。15名项羽齐声应和，声如闷雷，随即转身迈开大步，沿着山脊小路朝山下走去。此刻的张家庄却是另一番景象，庄子前的空地上，人头攒动，黑压压的聚集了100多个青壮。这些人有的是张氏的族人，有的是附近村子被邀来的乡勇，还有些是张家养的护院家丁。他们手里拿着的武器五花八门，有的是制式的坡刀，但更多的是锄头、粪叉和木棍。尽管装备简陋，但人多势众，一个个脸上都带着几分汉语之气。张全才站在院子的台阶上，一条胳膊还用布巾吊在胸前，在他身旁站着一个须发皆白的老者，正是他的父亲张老秀才。爹，人都齐了，真的要进山打吗？张全才有些担忧，他害怕万一山里还有更多的山。张老秀才捻了捻自己的山羊胡，一副蜘蛛在握的模样。全才，稍安勿躁。他清了清嗓子，对着儿子分析起来。你说那李善前些时日不过一丧家之犬，被我张家追得上天无路，入地无门。他能翻身，无非是在山里走了运，得了几个奇人异士相助。但此等人物，凤毛麟角，能有3、5个便已是极限。你看他们上次劫掠之物，多是锅碗瓢盆，可见其根基浅薄，仍为温饱所困。此乃一群乌合之众，成不了气候。老秀才一番分析，条理清晰，有理有据。且这罗浮山就靠着我张家田地与家舍，此匪不除，寝食难安。张全才听得连连点头，不愧是秀才老爹，他心中的底气更足了。爹说的是，我们这次纠集100人之力，带足干粮弓箭，进山搜捕，定要将他们一网打尽。正是此理。张老秀才满意地点点头，今日便要让那伙毛贼知道，我张家庄不是他们能撒野的地方。出发！张全才振臂一呼，底下的100多人立刻跟着呐喊起来，声势倒也颇为浩大。他们扛着各自的兵器，正准备浩浩荡荡地开拔进山。可就在这时，村口的方向突然传来一阵骚动，紧接着便是几声短促的惨叫。怎么回事？张全才眉头一皱，众人纷纷回头望去，只见15个如同铁塔般的巨汉正从庄口的大路上不紧不慢地走来。守在庄口的几个家丁还没来得及发出警告，就被走在最前面的那个巨汉随手一挥，那几个100多斤的汉子就像是稻草人一样，直接被扇飞了出去，撞在墙上昏了过去。张家庄门前刚刚还鼎沸的人声瞬间安静了下来，所有人都被眼前这恐怖的一幕给镇住。100多个青壮面对这15个煞神，竟然没有一个人敢上前，恐惧像是瘟疫一样在人群中蔓延。这老秀才嘴唇哆嗦着，话都说不完整了，他那副蜘蛛在握的表情也凝固在了脸上，山羊胡抖得像筛糠。之前听儿子说对方身强体壮，战力超群，还以为有点夸张的水平，结果真是夸张，不是夸大，而是夸小了。而且数量和他们预想的3、5个差距也太大了点，足足15个，顶住，都给我顶住！他们就15个人，我们有100多号人。张全才色厉内荏的尖叫起来，声音都变了调。可他的话音未落，那15个项羽已经冲进了人群。这不是一场战斗，那是一场碾压。一个项羽冲入人群，就像是虎入羊群。他随手夺过一把坡刀，反手一扫，3、4个乡勇便惨叫着倒飞出去，骨断筋折。他一拳挥出，挡在面前的人胸口便整个凹陷下去，当场毙命。这些乡勇们胆子都吓破，哪还有一战之力？不少腿脚灵活的已经转身跑了，头脑灵活的也倒地装死。张全才和他爹张老秀才呆呆地站在台阶上，看着眼前这景象，吓得腿都软了。不到1炷香的功夫，地上已经躺下了一大片，剩下的都哭爹喊娘四散奔逃。15个项羽并没有追击，他们径直穿过狼藉的院子，开始在张家庄里采购。粮仓被打开，一袋袋粮食被他们像是拎小鸡一样轻松地扛在肩上。库房被踹开，成匹的布料、各种铁器工具、盐巴、药材被他们打包带走。他们甚至还拆了半间屋子，把上好的砖瓦和石料都给扛走了。张全才和他爹就这么眼睁睁地看着，连个屁都不敢放，等这15个煞神扛着物资扬长而去。张全才父子才长舒一口气，瘫倒在地。然而这仅仅只是一个开始。10天后，项羽们又来了，这一次来的不是15个，而是20多个。不过张家人也不傻，大多数东西已经搬走了。项羽们直接把张家房子全拆了，扛回山上，凡是能搬得动的都被搬走了。
了，搬不动的就地拆了袋子。整个张家庄被搜刮的比狗舔都干净。此刻张老秀才拄着拐杖，颤颤巍巍的来到增城县衙门口，然后老泪纵横的跪在了门口。老夫今天就是跪死在县衙门口，也要为我张家讨回一个公道。增城县衙门口，张老秀才就跪在门口，一把鼻涕一把泪，嘶声哭嚎，请县令大人为草民做主啊！那罗浮山的匪寇欺人太甚，光天化日之下抢掠民财，拆我家舍，此等恶行，天理难容啊！他毕竟是个有功名的人，虽然只是个秀才，但在平头百姓眼里，那也是见过大人物了。他这么一跪，很快就引来了大批的百姓围观。这不是张家庄的张老秀才吗？这是受了多大的委屈？听说是遭了山匪，家都被搬空了。什么山匪这么厉害？张家庄可是有上百号家丁护院的。嘘，小声点。听说那伙山匪个个都是天神下凡，一巴掌能把人扇飞10几步远。2个衙役手里拿着水火棍，用力的敲着地。去，都散了。县衙门口吵吵嚷嚷的成何体统，赶走了围观群众。衙役对张秀才说道：“都说大人不在，你改天再来吧。”可张老秀才就是不起来，老泪纵横的喊着：“我就在这里等着，什么时候县令大人回来，我什么时候起来。”县衙内，增城知县王焕和县城钱国清坐在一起，两人也是眉头紧锁。罗浮山山匪打败张家100多家丁的事，他们也听说了。100多人都打不过人家，那他们县衙也打不过啊。满编90人，空想占一半，就算号召上民勇，来个200、300人，其实也没什么战斗力，去不就是送死吗？唯一解就是上报知府求援，但他俩运作多年，眼看就要调离这穷乡僻壤了，谁也不想出这幺蛾子事。剿匪成功是好，但万一失败了呢？与其冒险，不如什么都不做。反正这股山匪只是骚扰了张家，影响还不大。王焕撇了撇嘴，把茶盏往桌上重重一放，这岭南之地，哪天没几个山匪，让他写好状纸，按流程递上来就是。钱国清说道：“这张家也算大户，而且人家毕竟是个秀才，真要跪死在县衙门口，我俩的官声也就完了。”王焕的脸色更难看了，他最烦的就是这种刁民，动不动就用名声来要挟。也罢，就让他进来吧。此时的罗浮山上，我压根没把张家的事放在心上，一个乡绅地主而已，告到天王老子那里去，我也不怕。山寨的建设已经初具规模，30个人形高达干活的场面，那叫一个热火朝天。1人多高的巨石，在他们手里跟豆腐块似的，轻松垒砌城墙，碗口粗的木头被他们当甘蔗一样扛来扛去，搭建成屋。从张家庄采购来的砖瓦石料也都派上了用场，几间像模像样的石屋已经拔地而起。我背着手站在山寨的最高处，颇有几分指点江山的豪情。30个项羽啊，如果冲动点都可以起兵造反了，朝廷不派个几万兵马来，根本对我造不成威胁。不过这个念头很快就被我掐灭了。现在是崇祯元年，那位刚登基的皇帝正忙着跟魏忠贤掰手腕，精力都在京城，还是得低调发育，广积粮，缓称王。我心里盘算着，等明年李自成、张献忠那帮人开始闹腾，把大明的注意力都吸引过去，自己再趁势而起，那才是万全之策。正想着，我习惯性的伸了个懒腰，结果腰间猛地传来一阵酸软，我龇牙咧嘴。最近晚上过于勤奋，身体有点吃不消了。这山寨里莺莺燕燕，实在是考验一个男人的定力。就在这时，一道熟悉的声音在我脑海中响起：叮，连续签到30天，解锁新人物。我精神一振，总算来了。我搓了搓手，连忙打开系统界面，当前可签到人物：西施项羽华佗。当华佗2个字映入眼帘时，我差点没蹦起来，真是想什么来什么。自己正愁身体有点虚，空间里还有生病的西施，这不，专业的调理师就来了。山寨里有个神医坐镇，那可是天大的好事，无论是头疼脑热，还是刀伤剑疮，有华佗在，那都不是事儿。签到华佗，我在心中默念，一道柔和的光芒在我面前汇聚。片刻之后，一个身穿麻布长衫、须发皆白、面容和善的老者便出现在我面前。老者眼神清澈，带着一股让人心安的气质。草民华佗，拜见主公。老者躬身行礼，声音温和而有力：“快请起。”我大喜过望，连忙上前扶起华佗，左看右看，越看越满意。这就是神医华佗啊！华神医，你来的太是时候了。我热情地拍着华佗的肩膀，华佗被我拍得一个踉跄，有些不解地望着这位年轻的主公。我清了清嗓子，立刻下达了第一个指令：神医，山寨里有些女眷，身体娇弱，得了些病，你先去给他们瞧瞧，调理一下身子。遵命。华佗点点头，毫不拖泥带水。我领着华佗来到山寨后方几间最先建好的石屋前，然后我把空间里生病的西施全部放了出来。华佗也不多言，在一张石凳上坐下，便开始为第一个西施诊脉。片刻后，华佗看完了所有得病的西施，有些是风寒，有些是气血不足，华佗也都开了药。至于药材，那就只有就地采摘了。等所有西施都诊治完毕，我这才搓着手，有些不好意思地凑了过去。那个华佗转过身，主公有何吩咐？你也帮我看看。华佗微微一笑，指了指旁边的石凳，主公请坐。我坐下，把手腕递了过去。华佗的手指搭上我的脉搏，许久，华佗才缓缓睁开眼睛。他看着我，表情变得异常严肃。主公，怎么了？神医，你但说无妨，我受得住。我故作镇定。华佗沉吟片刻，一字一句的开口：主公年富力强，龙精虎猛，本是根基雄厚之相。我听得连连点头，这话我爱听。但是华佗话锋一转：主公脉象浮散，肾水亏空，阳气外泄，此乃竭泽而渔之兆。长此以往，轻则折损阳寿，重则恐有根基崩毁之危啊！我的笑容僵在了脸上。这么严重？我感觉
觉自己就是腰子有点不得劲，怎么到华佗嘴里就快要英年早逝了。幸好华佗出来的早，神医可有法子医治。华佗抚了抚自己的长须，医治之法自然是有，不过需要长时间坚持。我灵机一动，一个华佗需要长时间，那2个华佗肯定缩短时间了。若是3个华佗，接下来的2天我全部签到华佗，总共3个华佗。但事实证明，量变无法引起质变，3个华佗师出同门，经历也相似，所以给的结论都是：主公，此症非1日之寒，调理也需循序渐进，绝无速成之法。最后一个问题，我几天可以行房一次？3个华佗异口同声，最好间隔3天，每次不超过半个时辰。我叹了一口气，没办法，也只能慢慢来了。看来这身体是真得慢慢养了。不过3个华佗也并非完全重叠，我很快就给他们做好了分工。一个华佗负责上山采药，为了安全起见，我还特地派了一个项羽贴身保护，一个华佗则留在身边，专门负责我的身体调理。剩下的一个就成了山寨的坐堂大夫，负责给众人看病，也为以后可能会出现的伤员做准备。从此，我过上了苦行僧般的日子。每天天不亮，负责调理我身体的那个华佗就会教我打一套动作古朴的拳法，此乃五禽戏，模仿虎、鹿、熊、猿、鸟5种动物的姿态，有疏通经络、强健体魄之效。我一个现代人听说过这五禽戏，但从没学过这个，笨手笨脚的跟着比划，姿势要多滑稽有多滑稽。好在华佗一个动作一个动作的纠正，十分有耐心，很快我也就入门了。练完拳，还有一碗黑乎乎苦的让人舌头发麻的汤要等着我。就在我专心养身体的时候，山寨的建设也落下了帷幕。几间宽敞的石屋错落有致，外面围着一圈高大的木墙，整个山寨占地足有一个篮球场大小，看起来颇有几分气势。不过精装修的屋子只有3间，还有3个屋子只能勉强住人。不过这对于我来说已经够了。我找到了那2个从张家庄请来的木匠和瓦匠，寨子建好了，这些天辛苦你们了。你们现在有2个选择，一是留下来跟着我干，吃穿不愁；二是下山回家，我也绝不阻拦。2人对视一眼，都有些犹豫。这些天在山上，虽然干活累了点，但伙食是真的好，顿顿有肉吃，这日子比在张家庄当长工舒服多了。可山下毕竟还有家小，木匠拱了拱手，有些为难的开口：“大王，我们山下还有家事，实在放心不下，人之常情。”我点点头，没有丝毫勉强。那就回去吧。我顿了顿，又补充道：“以后我这里若还有活计，会派人下山寻你们，你们也可以叫上信得过的同乡，工钱绝不会亏待你们。多谢大王，多谢大王。”2人千恩万谢。没想到这山大王如此好说话，我又叫来一个项羽，吩咐道：“你送他们下山，务必确保他们安然回去。”我这么做自然不是单纯的心地善良，如今自己根基未稳，正需要一个好名声。这2个匠人回去，把山上的见闻一说，总比传出去一个杀人如麻的恶名要好。日后自己要招兵买马，这点声望就是最好的招牌。而且就算这2人叛变了，把山寨的结构图和兵力多少说给官兵，那又如何？难道还能打上来不成？送走了2个匠人，我开始重新规划山寨的房屋。30个项羽的饭量实在太惊人了，每天光是打猎就要消耗大量野生动物，罗浮山再大也经不起他们这么吃。我想了个法子，将27个项羽都收回了系统空间，只留下3个在外面活动，一个贴身保护自己，一个负责外出打猎，一个则继续跟着华佗当保镖。这样一来，山寨的消耗顿时锐减。与此同时，我又发现了空间的一个妙用。空间虽然只能装签到出来的人物，但是该人物随身的东西是可以一起进入空间的，比如他们身上穿着的衣物、携带的武器，甚至是口袋里的东西，都可以一并带进去。但活物不行。我让一个项羽骑了头野猪，结果野猪怎么也收不进去。这个发现让我大喜过望，我立刻把那些无所事事的西施们都动员了起来，让他们连夜赶工，用结实的兽皮给每个项羽都缝制了一个巨大的背包。然后我让负责打猎的项羽将猎物烤熟，切成肉干，塞满每一个背包。这样一来，每个项羽都随身携带了足够3天的口粮，再加上项羽本身就身体好，饿2天都没问题。以后一旦有紧急的事，把他们放出来，理论上可以持续工作5天。接下来的日子，除了每天签到，不断增加项羽的数量，就是一个字：囤。囤兵囤粮囤实力。2天后，张家村被我放走的木匠和瓦匠一路风尘仆仆，终于回到了这个熟悉的地方。2人第一时间就奔着自己家跑去。木匠刚到家门口，他婆娘就哭着扑了上来：“你个死鬼，你跑哪去了？我还以为你死了。”木匠连忙安慰道：“没事了，我这不是回来了吗？”街坊四邻听到动静也都围了过来，七嘴八舌地询问他这些天的去向。木匠清了清嗓子，描述了自己进山后的一系列经历。不多时，一个尖锐的声音突然插了进来：“王木匠，你命还真大，居然从罗浮山那伙杀千刀的手里逃回来了。”众人回头一看，说话的正是匆匆赶来的张全才。“老爷，老爷，我不是逃回来的，那山上的大王是个好人，放我们回来的。”好人？张全才像是听到了天底下最好笑的笑话，抢我张家庄子，打伤打死我那么多家丁，还掳走我的人，这叫好人？周围的街坊邻居窃窃私语，在他们看来，能从罗浮山那伙凶神恶煞手里活着回来，本就是一件奇事，现在还说对方是好人，确实让人难以置信。王木匠急切地辩解：“老爷，千真万确，我和老李给他建了寨子，不仅没挨打，还顿顿有肉吃。临走时他还派人护送我们下山，生怕我们路上出事。”张全才、李瓦匠也回来了。对，张全才眉头一皱，立马叫人把李瓦匠也叫了回来。结果李瓦匠也说山里的人挺好的，这2人都是张家的长工，平日里老实巴交，胆小如鼠，不像是有胆子撒这种弥天大谎的人。而且看他们俩，虽然风尘仆仆，但气色红润，确实不像是在山里受了苦的样子。走，跟我回去，把山上的事一五一十的给我说清楚。
清楚。张家正堂气氛压抑，张全才的老爹张秀才刚刚从增城县里回来，一张老脸拉得比驴脸还长。他此去告官，结果对方一句让他写好状纸，按流程递上来就没有下文了，很明显是被敷衍了。这官腔打得张秀才一肚子火，却又无处发泄。他张家在张家庄是土皇帝，可到了县城又什么都不是。爹，您回来了。哼，别提了。张秀才一摆手，将手里的拐杖重重地杵在地上。官府是指望不上了。爹，您先别急，听听他们怎么说。他们俩从罗浮山回来了。张秀才浑浊的眼睛里闪过一丝讶异，他抬起头看着油光满面的王木匠和李瓦匠，把你们在山上的所见所闻都说出来。两人哪敢隐瞒，当即将自己在山上的经历原原本本的讲了一遍。从那些身高体壮、力能刚鼎的巨汉，到凭空出现又凭空消失的诡异场面，再到那个发号施令、被众人追随的年轻人。他们越说，张全才父子的表情就越是惊骇。你是说那些巨人能一个人扛起上千斤的巨石？张全才的声音都在发颤。王木匠用力点头，千真万确，我亲眼所见，一块磨盘大的石头，那大汉一只手就举起来了，跟玩似的。李瓦匠也赶紧补充，还有老爷，我们临走时那样的大汉至少有30个，而且他们神出鬼没的，有时候我一眨眼，面前就多出好几个人，再一眨眼又不见了。这不是凡人能有的手段，或许是仙人下凡。30个，张秀才喃喃自语，手里的拐杖都有些握不稳了。当初在庄子里，不过10来个那样的怪物，就把他100多个家丁打得溃不成军。现在山上竟然已经有了30多个，这还只是2个匠人看到，天晓得那山寨里还藏了多少。这哪里是山匪，这分明是一支天兵天将。别说县里的衙役了，恐怕就是朝廷派正规军来，面对这种非人的力量，也得掂量掂量。张全才听得心惊肉跳，后背早已被冷汗浸透。他现在才明白，自己当初是何等的不自量力，简直是在鬼门关前反复横跳。那一夜，张家父子彻夜未眠。第二天，天刚蒙蒙亮，张秀才顶着2个硕大的黑眼圈，做出了一个决定：全才去把库房里清点东西。爹，您这是要？张秀才眼中闪过一丝决绝，不管他们是不是神仙，从今天起，我们就把他们当神仙来供着。既然无法反抗，那就彻底躺平，选择加入，或者说是臣服。张家的动作很快，库房里的绸缎粮食果蔬被搬了出来，张全才又凑齐了10多只活蹦乱跳的鸡鸭，甚至还弄来了2头羊。准备了2天后，一支由10几个家丁组成的上供队伍，扛着大包小包的物资，战战兢兢地朝着罗浮山进发。队伍的最末尾还跟着2个被精心打扮过的年轻女子，是张家从佃户那里买来的，眉清目秀，此刻却吓得花容失色。或许是项羽们频繁上下山的缘故，已经在山林间踩出了一条清晰可辨的小路。这群人进山也方便了许多。当他们来到山寨前时，山寨里静悄悄的，高大的木墙后面没有半点声息，完全不像是有30多个巨汉居住的样子。张全才正犹豫着要不要喊话，木墙之上，一个魁梧的身影猛然出现，如同铁塔一般。来者何人？一声暴喝，宛如平地惊雷，震得整个山谷嗡嗡作响。张全才腿一软，扑通一声，当场就坐倒在地。幸好爬山汗流得多，没喝水，不然就尿裤子了。好汉饶命，神仙饶命啊！张全才连滚带爬的跪在地上，拼命磕头。小人张全才是山下张家庄的，特地备了些薄礼，前来孝敬各位大仙，绝无歹意。不多时，我的身影出现在了木墙上，我居高临下的看着墙外狼狈不堪的众人，以及一地的贡品。这张家倒也聪明，知道打不过他们家的田地又都在罗浮山下，所以也搬不走，索性就臣服了。我很满意这种结果，省了我不少麻烦。东西留下，你们可以走了。我想了想，又补充了一句：对了，以后每半个月送一次新鲜的瓜果蔬菜和家禽上来，不用太多，够10个人吃2、3天就行。是，小人记下了。张全才哪敢说个不字，连滚带爬的带着剩下的家丁下了山，送走了这群送财童子。我的眉头却微微皱了起来，我看向身边的那个负责打猎，刚刚才返回山寨的项羽，他们都走到寨子门口了，我们才发现太迟了。今天纯属巧合，要是打猎的项羽晚回来一步，又或者对方不是来上供，而是带着火油来放火，那后果不堪设想。山寨的预警能力必须加强。心念一动，我又从系统空间里取出了一个项羽，从今天起，你就负责在山寨门口站岗放哨，任何风吹草动都要第一时间汇报。遵命，主公。新出现的项羽径直走向了山寨大门，解决了防务问题。我才心满意足的去查看张全才送来的贡品，有2个项羽将这些贡品搬进了寨子，水果蔬菜活的鸡鸭羊，这些东西正是我目前最需要的。至于那2个被吓得瑟瑟发抖的年轻女子，我只是扫了一眼，姿色平平，毕竟天天玩的都是西施，这种乡村美女就不香了。不过美女这种东西就是需要对比，收下2个侍女，偶尔换下口味也不错。而且山寨里正缺几个打杂的侍女，让西施们去做那些粗活，我也舍不得。我挥了挥手，让项羽解开2人的捆绑，然后对2个女子说道：你们以后就留在山寨，负责洗衣做饭打扫卫生，做得好，我不会亏待你们的。想了想，又给2人赐了名，你叫春花，你叫秋月。2个女子战战兢兢的谢恩，总算是松了一口气。他们还以为是献给什么山中大熊大妖怪，要吃了他们，结果只是来当侍女。在山下是当下人，山上也是当下人，哪里当不是当，至少性命是保住了。2个少女刚刚松口气，便听见我说道：你俩先来我房间，我检查身体，非我族类。我正在房间里给春花秋月检查身体，结果贴身保健师华佗闻讯匆匆赶来，在门口大呼：主公，昨夜才翻牌，今日要节制，节制啊，滚一边去，裤子都脱了，还节制个屁，我都完事了。华佗还在门口唠叨：主公，您年轻气盛，不知固本培元之重，长此以往恐伤根基啊。我撇了撇嘴，华神医，我相信你的能力。华佗
婆听后一脸无语，你相信我，倒是要听话啊。遇到一个不听大夫话的主公该怎么办？他也只能捋胡子，然后思考对策。主公，鹿茸、鹿血、鹿鞭皆是温阳补肾之佳品，对主公大有裨益。我想，别想了，动起来。于是华佗去找项羽，给他说需求，我则趁这个功夫2、3、4再来一次。项羽听到是我的命令，立马出发了。这罗浮山附近山林茂密，野兽繁多，但鹿这种东西却不常见。项羽一直到第2天天亮才回来，他的背上没有鹿，肩膀上却扛了个人。那人被他随手扔在地上，发出一声闷哼。我正在吃华佗刚炖好的养生鸡汤，闻声望去，不由得挑了挑眉，怎么回事？我看向带人回来的那个项羽，你不会给我来个指人为鹿吧？项羽立马解释道：主公，我翻了好几座山，才在一处山谷里发现鹿群，结果我刚杀了一头鹿，正准备带走，结果就从林子里冲出来10几个这样的人，拿着武器，二话不说就对我动手。我打翻了7、8个，又顺手抓回来一个。深山里竟然还藏着人。我打量起地上的男子，这人很是奇特，身上穿着不知名野兽的皮毛缝制的衣服，赤着脚，皮肤是古铜色，脖子上还挂着一串用野兽牙齿串成的项链。他一咕噜从地上爬起来，看着周围高大的项羽们，眼中满是惊惧，嘴里叽里咕噜地说着一通话，我一个字也听不懂。这口音可不是附近州县的，应该是生活在深山里的山民。大明疆域辽阔，西南等地多有苗瑶童等与汉民迥异的族群。大明的立国时推行过改土归流，可这些人有自己的语言和习俗，不服王化，所以有部分族群迁入更深山区躲避同化。眼前这人估计就是这类人吧。我的人也敢动，我站起身，走到那个被俘的山民面前，卧榻之侧岂容鼾声。朝廷我还不想去惹，但一群山民野人也敢对我的人动手，真是活腻了。第2天一大早，我留下1名项羽和春花秋月看守山寨，自己则带着另外2名项羽，准备去会一会那群不知天高地厚的山民。一个项羽负责带路，另一个则负责背我。我坐在项羽宽阔厚实的肩膀上，穿行在山林之间，比骑马还要平稳迅速。翻过2座险峻的山峰，穿过一片茂密的原始丛林，带路的项羽停下了脚步。我指着下方一处被群山环抱的巨大谷地，主公，就是那儿。我顺着他指的方向望去，只见那谷地之中赫然坐落着一个颇具规模的村寨。村寨依山而建，地势险要，寨墙并非木石，而是用巨大的原木和山石混合垒成，看起来粗犷而坚固，颇有几分气势。黑风寨说是寨，其实更像一座嵌在悬崖峭壁上的小型堡垒，三面绝壁，一面是仅容3人并行的陡峭山道。寨子中全是壮族人，这些人进山是山民，下山就是山匪，只不过他们下山走的是另一条路，那里下去后条官道。每隔1、2个月，他们便会化身恶鬼，下山设卡，劫掠一番。昨日在山中遇到的那个汉人，起初他们只当是迷路的肥羊，谁曾想那人竟是个硬茬子，3拳2脚就放倒了他们7、8个好手。事后复盘，壮族人以为是朝廷派的探子，担心会有军队来剿灭他们，于是当夜就开始布防。此刻壮族头领黑牙正一手扶着粗糙的木质墙垛，满脸得意地俯瞰着下方蜿蜒的小路。这鬼斧神工的天险，再加上他们苦心经营的防御，别说官府的那些软脚下，就是调来1000精兵，也休想轻易打下他们。头领来了，一个负责瞭望的族人连滚带爬地冲上高台。黑牙立马问道：来了多少人？官兵的旗号打出来没有？那人有点不知道怎么解释，伸出3根手指：300，不是，难不成3000？是3个人。什么？黑牙一把推开他，爬上瞭望台，定睛看去，山道尽头，晨雾之中，果然只有3个模糊的人影，正不紧不慢地向着寨门走来。没有大军，没有旗帜，甚至连攻城的器械都没有。黑牙的惊疑瞬间化为暴怒，3个杂碎就敢闯我黑风寨！黑牙感觉自己被羞辱了，但他也没有昏了头。昨天那个大汉战力非凡，一个人就杀了他们8个，今天竟然来了2个体型相当的。弓箭手准备。我抬头看了一眼那座建在山崖上的寨，建筑粗犷，透着一股原始的野蛮。寨墙上人头攒动，弓弦拉动的声音隔着老远都能听见。我身后是2个身材魁梧的项羽，贴身保护。我随手一挥，身前的空气像是水面般泛起涟漪，紧接着一道道魁梧的身影凭空出现，1个、2个、10个、20个，转眼间40名项羽整齐地排列在我面前。寨墙上的山匪们彻底看傻了，他们揉着眼睛，无法理解眼前这诡异的一幕。这些人是从哪里冒出来的？变戏法吗？我根本没理会山匪们的惊愕，我只对着那40名西楚霸王说一个字：上。昨晚我就跟所有项羽都开过动员会了，所以无需多解释。40名项羽同时动了，放箭，快放箭！黑牙声嘶力竭地咆哮。然后这群项羽太灵活了，准确说应该是反应太快，这稀稀疏疏的箭根本对他们造不成威胁，就算有箭飞到眼前，他们甚至能徒手一把抓住。沉重的寨门是用数根巨木加固而成，寻常的壮木都难以撼动。5名项羽抱着一根巨木朝门狠狠一撞，轰一声巨响，仿佛平地起惊雷，厚重的寨门连同门后的石锁木栓整个向内炸开，无数木屑碎片四散飞溅，将门后企图抵住大门的10几个山匪瞬间扫倒，筋断骨折，缺口洞开，项羽们鱼贯而入。这已经不是战斗，而是一场单方面的碾压。一名项羽随手抄起地上的一块磨盘大小的滚石，直接扔上了10余米高的寨墙，将几个人砸成了肉泥。另一名项羽抢过一杆巨戟，只是简单的横扫，面前扇形区域内的所有山匪，无论拿着刀还是盾，都被拦腰扫断，鲜血和内脏泼洒了一地。他们甚至不需要组成战阵，每一个项羽都是一台无情的杀戮机器。我在2名项羽的护卫下，悠闲地踱步走进了寨子，已经有
不少山民投降了。我本来的打算只是给这些不长眼的山匪一个教训，降服他们，收为己用。毕竟在这深山老林里，也需要一些人手来处理杂事。可当我踏入一间破败木屋的房门，屋内的景象让我的动作瞬间顿住。房间里有个木笼，里面关押着6、7个女子，这些女人穿着汉人的服饰，个个遍体鳞伤，眼神麻木，显然是被折磨得不轻。不用想就知道这些女人身上发生了什么，比我还禽兽啊！我对着身旁护卫的项羽说道：“传令，俘虏，男的一个不留。”主公有令，男的一个不留。声音在厮杀声中回荡，清晰地传入每一个项羽的耳中。原本还带着几分戏耍心态的项羽们，动作骤然一变，他们不再是单纯的击溃，而是高效的抹杀。一个刚刚被缴了械，跪地求饶的山匪，还没来得及磕下第2个头，就被一只铁钳般的大手捏住了脑袋，咔嚓一声脆响，脖梗以一个诡异的角度扭曲，身体软软的瘫了下去。另一个项羽更是直接将一名企图反抗的山匪一戟穿心，非我族类，其心必异。对待畜生，无需怜悯。很快寨子里便安静了下来，只剩下妇孺的哭泣声和孩童的惊恐尖叫。我挥了挥手，让项羽们开始清点战果和搜刮战利品，结果却让我大失所望。黑风寨突出一个字：穷。除了几间堆放着兽皮和肉干的仓库，以及一些勉强够山寨消耗数天的粮食，几乎找不到任何值钱的东西。铜钱铁器少得可怜，连像样的兵器都没几件。我想要给每个项羽配武器的愿望泡汤了。这黑风寨里的武器大多都是石头、木头或者骨头磨的，比如他们的箭头都是骨头做的。这年头，老百姓想要武器有点难，大多数农民起义初期都是使用镰刀、铁叉改制为战斗武器，想要自己打造，除非是土豪造反，自己打造。我就过来一个会说汉话的壮族人翻译，一问才知道，这群人在这罗浮山中遵循着最原始的生存法则，打猎采集，食物不够了就下山去抢，抢来的东西也很快挥霍一空。我不禁感慨，这罗浮山能养活这500多号人，也算是难为他了。黑风寨地势险要，易守难攻，反过来也意味着难以逃脱。一个项羽堵住唯一的下山通道，寨子里的人变成了瓮中之鳖，一个都跑不掉。清点下来，除了被杀光的200多名男性山匪，还俘虏了壮族女人230余人，以及20多个10岁以下的孩子。看着那些在角落里瑟瑟发抖的孩子，我终究还是没能狠下心。我不是什么圣人，但也做不到对孩童举起屠刀。至于这些女人，我也做了区分处理，凡是30岁以上的，看起来饱经风霜，直接挥手放了，让他们自寻生路去吧。留下他们是累赘，放他们回归山林，是最简单的处理方式。至于他们会不会报仇，那除非他们中的某人某天也获得了金手指，剩下的还有近80名壮族壮年女人，处理起来也有点麻烦。这些壮族女人自小在山林长大，民风极其彪悍，动起手来不比男人差多少，这就让我有点犯愁了。我看着那些女人，虽然大多数不好看，但也有个别极具野性美，我可不想晚上睡得正香，或者正在兴头上被人一刀给嘎了。思来想去，我把主意打到了项羽们身上。40多个光棍，正是火力旺盛的年纪，这不正好是福利吗？而且项羽们的基因实在太好了，若是能有后代，至少也是猛将级别的。于是我把项羽们召集到一起，指着那群被看管起来的壮族女人说道：“将士们，此战辛苦，这些女人便赏赐给你们了。”40名项羽听完我的话，不仅没有露出半点喜色，反而眉头都皱了起来。其中一个项羽上前一步，抱拳躬身：“主公，我等追随主公，只为建功立业，征战沙场，大丈夫何患无妻？这些蛮夷女子配不上我等身份。没错，我等的长枪只为杀敌，不为风月。主公美意，我等心领，但此事万万不可。”一群项羽七嘴八舌，态度却出奇的一致，脸上写满了抗拒。这时，一旁被我召唤出来给汉族女人疗伤的华佗忽然开口道：“黄帝内经有云，孤阴不生，独阳不长，阴阳调和，方是养生大道。诸位将军气血方刚，阳气过盛，若有阴气调和，于身体大有裨益，更能活血通络，延年益寿。”我一听眼睛亮了，赶紧给华佗递了个赞扬的眼色。神医都发话了，专业认证，这下你们没话说了吧？谁知那群项羽听完，非但没有被说服，反而更加坚决了。一个项羽对着华佗一抱拳：“华神医所言，我等愚钝听不明白，但是我等宁可阳气过盛。”对，宁可阳气过盛。40个猛男异口同声，声若洪钟。我彻底没辙了，本想给将士们谋福利，结果将士们不满意。也对，霸王项羽当然没自己这么低俗。行了行了，不要就不要，当我没说。既然不能当福利发下去，那就只能当劳动利用了，把他们都看管起来，以后山寨里的杂活后勤都交给他们，也算人尽其用。我很快就做出了决定，以后队伍扩大，后勤保障是重中之重，这些人正好能派上用场。处理完壮族人的事，我的注意力转移到了那几名被解救出来的汉人女子身上。经过华佗的简单处理，换上了干净的衣服，精神状态比之前好了许多，但眉宇间的惊恐和麻木仍未完全散去。我问了几句，他们都没说话回答。于是我叫来一名项羽，吩咐道：“你带几个人护送他们下山，把他们交给山下的张全才，告诉张全才务必查清他们的家乡籍贯，将他们送回家。另外此事尽量大张旗鼓。”诺。项羽领命而去。这事传出去，对我的名声大有好处。在这乱世，名声有时候比刀剑还好用。一切安排妥当，我正准备班师回自己的山寨，一名项羽却突然走了过来，面带一丝羞愧：“主公，末将有事禀报。”何事？那名项羽有些难为情地卷起了自己右臂的袖子，露出了坚实的小臂，手臂上有一道不深的划痕，像是被箭矢擦过，伤口周围的皮肤泛着一种不正常的青黑色，工程时不慎被流矢擦伤。本未在意，方才觉得手臂有些麻痒，才发现不对，我的脸色瞬间沉了下来。箭上有毒，华佗！我立刻高声喊道。华佗闻声快步赶来，看到伤口，眉头也是一紧，他立刻从药箱里取出银针和各种器具，开始为这名项羽检查。神医如何？华佗收起
起银针，长长的舒了一口气。主公，此毒幸亏发现的及时，要是发现的晚了一步，我的心悬得更高了，那会怎样？华佗捋了捋胡须道：那他自己就痊愈了。我愣住了，过了2秒，才哭笑不得看着华佗。好你个华神医，跟着我没多久，也学会说笑了。华佗只是微微一笑，解释道：霸王体魄异于常人，气血旺盛至极，这点山林里的乌头汁对他来说不过是些许麻烦，就算不管他，过个1-2个时辰，他自身的气血也能将毒素尽数化解。话虽如此，我却收起笑容，表情却重新严肃了起来。我环视了一圈在场的项羽们，声音陡然拔高：都听到了吗？一场剿灭区区山匪的战斗，我们竟然出现了伤员，竟然有人中毒了，这是胜利吗？不，这是耻辱，是惨败。今天你们会被一个山匪的淬毒箭矢划伤，明天是不是就会被一个无名小卒的长枪刺穿胸膛？骄傲和轻敌是你们最大的敌人。回去给我开惨败总结大会。黑风寨一战后，我并没有占据这个寨子，这里的地理位置的确要好一些，但是距离山下城镇更远了。壮族人士去劫道，但是我以后可是要去攻城的。再说，环境再好能有中原好吗？我觉得自己在山上已经待不了多久了。随着签到的项羽越来越多，我也有点膨胀了。不过我始终告诫自己，刚刚经历的是一场惨败，一定不能骄傲，继续积攒力量才是王道。没过多久，罗浮山下有一首诗逐渐在流传开来：青云踏破九霄重，罗浮山现玉玲珑。天兵直见驱邪祟，星火传灯护道风。擂鼓震开千丈雾，银甲光寒万魔悚。不是神仙贪凡去，只为人间岁岁同。当然了，大多数人没有文化，却也记得了一句顺口溜：罗浮山上有神仙，救济苍生来人间。这些舆论宣传当时是我的杰作。不久前，我的签到已经满了3个月，人物卡池已经更新。当前可签到人物：西施、项羽、华佗、李白。李白，那个血飞流直下3000尺的李白，那个天子呼来不上船的李白。诗仙，当时的我有点犹豫。项羽、华佗，这都是乱世里顶尖的人才，一个能打，一个能奶。西施好歹也是个超级美女，能赏心悦目，还能放松身心。可你给我一个诗人干嘛？又或者他不是诗人，是刺客，不就浪费一个项羽名额吗？我一咬牙，心念一动，签到李白。光华一闪，一个身穿白色宽大儒袍、面容俊朗不羁的中年文士出现在身前。他一出现，便环顾四周，最后把视线落在我身上，随后拱手行了一礼，在下李太白，见过主公。声音倒是挺洪亮，人也挺精神。你会武功？传说李白也是个剑客来着。李白哈哈一笑，略懂1-2，曾仗剑去国，辞亲远游。项羽1号过来。我朝门外喊了一声，贴身保镖项羽立刻走了进来。主公有何吩咐？我指了指李白，你跟他过2招，点到为止。项羽看了一眼纹饰打扮的李白，脸上有些古怪，但还是抱拳应下。诺。李白一听要过招，顿时来了兴致。他没有长剑，却拿起一根树枝，挽了个剑花，姿势倒是有模有样。请。我顿时眼睛一亮，这李白见了项羽，竟然都不带怕的，难道是个隐藏高手，被诗词淹没了天赋？项羽没用兵器，只是赤手空拳的站在那里，对着李白一伸手，你先请。李白也不客气，大喝一声，一剑刺了过去，然后就没有然后了。项羽只是侧身一让，轻松躲过剑锋，随即手腕一翻，精准的扣住了李白的手腕，轻轻一拧，当啷一声，木棍落地，李白整个人被一股巨力带的原地转了半圈，还没反应过来，人已经被项羽按住了，前后不过一个呼吸。我捂住了脸，一招货真价实的一招秒。当然了，一招之敌亦有差距，李白的武力还是比我这种普通人强的，这武力值也就比普通壮汉强点有限，欺负几个地痞流氓还行，上战场纯粹是送人头的。李白，你刚才那副样子，你还以为你多强呢？你不怕吗？我无语道。项羽松开手，对着李白一抱拳，又退回了门外。李白揉着发疼的手腕，脸上有些挂不住，嘴里还嘟囔着将军神力，在下佩服。若是有酒，我还能多战几盒。我懒得听他吹牛，一个只能喝酒写诗的家伙，在这乱世到底有什么用？废物！不，等等，我的脑子里忽然闪过一道灵光，这乱世刀剑好用，名声有时候比刀剑还好用，怎么才能把名声最快的传出去？靠故事，靠宣传。于是便有了上面那首诗和顺口溜，效果也出奇的好。当然了，李白这个人除了写诗搞宣传，我还发现一个妙用，这家伙对酒极为擅长，他不光是喜欢喝酒，甚至对酿酒的门道也一清二楚。主公，此地之酒寡淡无味，实难入口。某日李白尝了一口张全才上贡来的酒，便皱着眉头抱怨起来。我心里一动，那你觉得什么样的酒才算好酒？李白一听这个，顿时来了精神。好酒须以精粮或金果，取甘泉，待40，方得其醇香。我若有材料，自能酿出琼浆玉液。我看着他那副自信满满的样子，决定给他个机会。好，我命你为我酿制果酒，我调一个项羽为你寻果。李白拍着胸脯保证，太白定不辱命。只是让我有点郁闷的是，很快就发生了。他去查看酿酒的进度，总觉得哪里不对。李白，我问你，为何酿制2斤酒，倒出来就要少一半呢？李白揉了揉鼻子，脸上有些挂不住。主公，酿酒吗？总要尝尝味道，不然如何知晓火候？我气不打一处来，你那叫尝尝，你那叫牛饮。哎，罢了罢了，只要你能酿出来。这个李白真是个让人又爱又恨的家伙。不过他酿制出来的酒是真好喝啊！我左手一碗美酒，右手一碗养生汤，看着西施跳舞，听着李白吟诗作赋，美哉美哉。山上的日子确实快活，但这种想法在岭南的雨季到来时被冲刷得一干二净。南海之上，信风吹来漫天的水汽，像是天河破了个口，
雨水瓢泼而下，一连10几天都不带停的。山里雾气沉沉，很多东西都开始发潮。刚换上的干净衣服，摸上去总是带着一股湿冷的黏腻感。墙角木梁、床背都开始冒出细细的青黑色霉斑，因为大雨多有泥石流发生。张全才上供的队伍都进不来了。那些签到出来的项羽们倒是无所谓，他们体魄强健，气血旺盛，这点湿气对他们来说不算什么。但我不行，我是正经的凡胎肉体，总感觉不舒服。唯一比较兴奋和高兴的，恐怕就只有李白了。他一口酒下去，看着漫天雾气，就开始作诗：卷帘聊举目，漏湿草棉签，古袖藏云翠，空庭之碎烟。我把目光投向不远处的壮族女们，那些同族女人似乎已经习惯了这样的天气，依旧赤着脚在泥水里来来往往，该干嘛干嘛，好像没事人一样。华佗，你看他们好像一点都不怕这潮气，这是什么原理？我好奇地问身边正在整理药草的华佗。华佗手里分拣着草药，声音平静地传来：主公，他们不是不怕，他们是在用命来适应，用命来适应，这是什么意思？此地湿热，瘴疠横行，长久居于此地，湿毒入体，易伤肺腑，损阳寿。华佗淡淡地解释道：我为他们诊过脉，此地壮族人身体都有问题，能活过40岁者寥寥无几。40岁，我心头一震。我知道大明朝百姓的平均寿命也不过40上下，但那是因为天灾、饥荒、徭役和战乱。若是在太平年间，一个普通农户只要不作死，活到50、60岁是没问题的。可这罗浮山里没有官府的苛捐杂税，也没有兵祸，食物来源也相对稳定，影响他们寿命的竟然就是这看似富饶的罗浮山环境。怪不得大明懒得清剿山里的山民，的确环境太恶劣了。我瞬间打了个寒战，这寒意不是因为天气，而是发自内心。我可不想自己没等出山建功立业，就先折损在这深山老林里。就算有华佗天天调理，我自己也受不了。这鬼地方不能待了，传我命令。我站起身收拾东西，我们进城。我留10个项羽，1个华佗，继续守山，我自己则下山了。山路泥泞难行，但对项羽来说如履平地。项羽1号背着我，健步如飞。2天后，一座小城池的轮廓终于在雨幕中显现出来。增城到了城门口，我将项羽收了起来，而只放出了李白。项羽的身材太显眼了，我此行只是为了低调点，在城中把雨季度过。李白多少也会点剑法，若遇危险，再换出项羽也不迟。缴纳了几个铜板的入城税，顺利的走进了城门。一股与山林截然不同的气息扑面而来，是人气，是红尘俗世的烟火气。城里的街道都由青石板铺就，虽然也被雨水打湿，但比山里的泥地好上千百倍。街道两旁是熟悉的商铺、酒楼、茶馆、当铺、布庄米行。街上的行人不多，大多行色匆匆，打着油纸伞或是戴着斗笠，在屋檐下快步穿行。主少爷，我们先寻个酒楼，喝点酒暖暖身子吧。我看向李白，你有钱？李白愣了一下，就要想当年，结果被我打断。走吧，先去换点钱。我身上确实带了些值钱的玩意儿，有从黑风寨里翻出来的几块成色不错的玉佩，是我们抢的，还有一些张全才上贡时夹带的珍珠。岭南靠海，这里珍珠没有那么珍贵，但是也要看成色，这些东西在山里没用，到了城里就是实打实的硬通货。我的想法很简单，在彻底撕破脸皮造反之前，能用钱解决的事，就尽量别动用武力，省得麻烦。我们2人在雨中穿行，很快就在一条巷子的拐角处找到了一家挂着周记招牌的当铺。铺子门脸不大，柜台修得老高，坐着个精瘦的山羊胡老板。掌柜的，当东西。我走上前，将一个油布包裹放在高高的柜台上。山羊胡老板打量了2人一眼，然后伸手将包裹扒了过去，解开。几块玉佩和珍珠在昏暗的殿堂里依然泛着温润的光泽。老板的眼睛里平静无波。检查完后，老板问道：想怎么出？死当。我言简意赅，我没打算再赎回来，这些玩意儿对我来说毫无价值，想当多少我完善不懂，你报个价。一听这话，老板就知道是愣头青。14两。我心里盘算了一下，我继承的原主记忆里，大明朝南方一个普通的佃农，辛苦1年，刨去地租和苛捐杂税，能落到手里的也就2两到3两银子，这14两相当于可不是一笔小数目啊。不过生意嘛，总得讲讲价。掌柜的，你再看看，这珠子又圆又亮，这玉佩水头十足，可都是上好的货色。公子，你仔细看这珠子，并不圆润，还有这玉佩。老板从专业的角度挑了一些刺，我也无从辩驳。我收了你的货，也是要担风险的。这年头生意不好做啊。老板开始哭穷，2人你来我往，费了半天口舌，最后老板松了口，罢了罢了，看你也是个爽快人，15两不能再多了，我觉得这个价格差不多了。我回头看了一眼李白，这厮正在当铺里四处闲逛打量，一副欣赏鉴宝的样子。我瞬间想起来了，李白是盛唐时期的人物，出身不凡，属于富2代，见识应该比自己这个半吊子强，这逼也不主动过来帮忙讲价。李白，我一招手，李白这才凑上前，我低声道：这几样一起，老板给15两白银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李白虽然爱吹牛，但眼力还是有的，就这几块玉佩和珠子，工艺粗糙，成色也一般，在他看来，能值个10两银子都顶天了。这老板居然出15两，简直是碰到冤大头了。李白立刻对着我隐蔽的用力地点了点头，低声道：主少爷英明，这波血赚，跟着我时间长了。李白也学了些我的话术，我接收到信号，心里大定，好，15两成交。一手交钱一手交货，老板从柜台下15两碎银子递给了我，我掂了掂手里的银子，沉甸甸的，面带微笑。15两啊，在这增城里，就算天天下馆子，住最好的客栈，也能舒舒服服的混过这个雨季了。2人心满意足的走出了当铺，我们没看到身后的山羊胡老板拿起那颗最大的明珠，放在嘴边亲了一口。2二愣子，这可是南阳上好的东珠，光这一颗就值20两，赚大发了。揣着一包沉甸甸的银子，我的腰杆都直了不少。走，太白，咱们找个好点的酒楼，喝个痛快。李白一听有酒喝，眼睛都亮了。少爷英明。2人很快就找到了一家名为银仙楼的酒楼，这酒楼3层高，飞檐斗拱，门口挂着2盏大红灯笼，看起来就是这城里最好的酒楼。
了。店小二很是机灵，一见两人衣着虽然普通，但气度不凡，立刻满脸堆笑的迎了上来。两位客官里面请，找个靠窗的位置。我随意的摆了摆手，好嘞。两人在2楼的雅座坐下，窗外雨声淅沥，街上行人匆匆，别有一番意境。我豪气的把菜单一推，太白，想吃什么随便点。李白也不客气，看向大堂，5代的菜单就是木刻的，挂于堂内，白切鸡、烧鹅、清蒸鲈鱼摁，再来一壶你们这最好的酒。好了，2位稍等。点着点着，李白突然表情变了，菜单不光是菜名，还有价格。李白没有骗我，他真的懂一些算术，心算之下立马发现了不对劲。少爷，这菜价是不是有点不对劲？怎么不对劲了？李白招手叫来店小二，小二，你过来一下，客官有何吩咐？我指着账单，我问你，你们这物价一直都这么贵吗？店小二一愣，随即陪着笑道，客官，咱们增城就是这个价，这还是公道的。您点的可都是硬菜，用的也是上好的料，银仙楼童叟无欺。李白又问了米的价格，然后彻底呆住了。他记得清清楚楚，在盛唐开元年间，1两银子能换足足1000文开元通宝，1斗米10几文钱。现在倒好，银子的价掉得跟瀑布似的。这么一算，我们刚才当掉的那些珠宝，岂不是？李白嘴唇哆嗦了一下，哭丧着脸说，少爷，刚才在当铺，我是按照大唐的银两估的价。我看到李白的表情，瞬间惊坐起，卧槽，亏了多少？少爷，咱们那时候的银子大概是现在的5倍不止。5倍，我的脑子嗡的一声，15两乘15，那就是75两，以为血赚了一笔，结果是血亏，亏得我刚才还夸李白有眼力，你这个坑货，亏老子以前读书还天天背你的诗。少爷您息怒，息怒，我息不了这个怒，看着我要发火。李白连忙拍着胸脯保证道，少爷，你信我，一会吃完饭，我保证把亏了的钱给你加倍赚回来。什么办法？少爷一会就知道了。吃完饭付了钱，我倒要看看李白能有什么办法把钱赚回来。李白在街上打听了一圈，然后神秘兮兮的拉着我钻进了一条更为偏僻的巷子。巷子深处是一个挂着大通牌匾的院子，门口站着2个膀大腰圆的汉子，里面人声鼎沸，赌场。我的眼皮跳了跳，你说的办法就是这个。少爷，赌之1道，3分靠运，7分靠算。想当年我行了行了，别想当年了，你有把握吗？我打断了他的吹嘘，必须有。李白一脸自信，我看着他那副样子，决定再信他一次。不到1个时辰的功夫，我和李白走出了赌场，兜里1个子都没有了。李白差点还想借钱赌，幸好被我给拉出来了。现在连晚上的住宿费都没了。李白，你不是说3分靠运，7分靠算吗？我怎么看你既没有运气，也没有计算啊？少爷话虽如此，我也没想到10赌9诈啊。你是说他们出千？那我让项羽去把这赌场砸了。少爷莫急，莫急。李白心虚，眼看我就要发作，我还有一生前计。李白带着我回到了刚才吃饭的银仙楼。李白整理了一下衣冠，径直走到柜台前，对着正在算账的掌柜一拱手：店家，在下青莲居士，云游至此，方才于此用膳，贵窑成为珍馐，然楼阁之间似少些风雅之气。掌柜的抬眼看了看他，没好气地说：青莲居士，我读过书的，你怎么不说你是李白？在下不才，真是李白。掌柜的翻了一个白眼，要不是刚才这2人在这消费我，他都想赶人了。行行行，你是李白，你想干嘛？我愿为贵楼题诗一首，一来为刚才的饭菜谢意，二来也为贵楼增添几分光彩，只求掌柜的能赏个盘缠。掌柜本想拒绝，但这人谈吐不凡，刚才吃饭又豪爽，便给了个面子。那你便写来我看看。取笔墨酒来。李白大喝一声，气势又回来了。小二很快备好了笔墨纸砚。酒呢？哦，稍等。李白闷下一杯酒，闭目片刻，然后睁眼提笔，在宣纸上龙飞凤舞起来。银仙楼醉题，历城烟雨最高楼，一斗春劳望旧游。若问仙宗何处是？满盘千里月东洲。好，好是好字。掌柜小心翼翼地捧起那幅字，点了点头。先生大才，来人，取100文来。100文。李白傻了，我也呆了。李白接过铜钱，心情复杂。出了酒楼，我问道：李白，你提的诗就只值100文？李白也有点尴尬，嘴硬道：少爷，这穷乡僻壤的，老板不识货啊。此刻天色已晚，只能先找个地方住了。本来手握重金，可以住这增城最好的丽晶酒店，被李白这么一折腾，现在只够住丽晶大宾馆了。怪不得这个唐朝时期李白会被贬，老子不是皇帝也要贬他。